近日杨幂在绿洲晒出一组和苹果的合影，写道，这组图名叫我和苹果的一组图。照片中杨幂身穿黄色卫衣，梳中分发型，刘海两边都别了几个卡子，苹果挡脸，露出圆圆的大眼睛，鬼马减龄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到，杨幂披着黑色长直发，在随意飘散的长发中营造出缭乱灵动质感，画着精致的妆容，赋予她更多的少女气息。杨幂手中拿着小苹果放在脸庞，把整个脸庞衬得更加娇小可爱。杨幂身穿淡黄色的卫衣，配上黑色紧身裤，脚踩着橘色的运动鞋，整个造型简约又不失气质范儿。淡黄色的卫衣增添了更多的明媚大气，亦能够打造出更多的甜美和青春范儿。宽松卫衣下勾勒出更多的慵懒随意的气质，其中最抢眼的就是杨幂身穿黑色紧身打底裤，丝毫没有任何的勒痕，镜头下的漫画腿看起来就像是胳膊一样大小，简直是行走的少女，这身材保持得太好了吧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